咱们接着上回那个题往下讲啊，咱上回讲到47题，是不是？今天从48题开始往下讲啊。啊，48题啊。根据建筑面积计算规范，建筑物外啊室外楼梯的建筑面积计算正确的为啊，这是去年的题。第一个。A 并入建筑物的自然层，按其水平投影面积去计算。那么咱们说室外楼梯应该按照什么？依附的自然层，对不对？不能那个说并入所依附的自然层啊，所依附的自然层，按其水平投影面积的多少二分之一去计算，对不对？啊，所以这说的不准确啊。B 选项无顶盖的不计算，有无顶盖的室外楼梯都要求计算。啊，有无顶盖的室外楼梯都要求计算。以前是什么？以前是最上层，如果说是没有顶盖的话，那么不计算。以前是按照自然层去计算。你看上面有顶盖那部分，就是按五层，五层楼的话，如果上面有顶盖的话，就五层室外楼梯；如果没有顶盖的话，就是四层室外楼梯。但是13版以后之后了，就是有无顶盖都得需要计算建筑面积，按依附层去计算。正常比自然层少一层，是不是？啊，五层的话，一般依附是几层？四层啊，所以这也是错的。结构净高小于 2.1 米的不计算。那么这一部分咱们楼室外楼梯这一部分有没有净高的要求啊？层高净高的要求啊？没有，是不是？所以只剩下一个 D 选项，下部空间加以利用的不重复计算，这是对的，是不是？咱们就说下部空间这一部分啊，不管你利用还是不利用啊，都不计算建筑面积啊，都不计算建筑面积。19题，这个题的着重说一下，这个题啊，根据建筑面积计算规范，室外楼梯面积计算正确的是，这2019年出的一个倒霉题啊。首先我们先看 A 选，无顶盖有维护结构的，按其水平推手面积的二分之一去计算啊。B 有顶盖有维护结构的，按其水平推手面积去计算啊。C 选项层数按建筑物的自然层去计算，这个肯定是错的，对不对？D 选项无论有无顶盖和维护结构均不计算，这肯定错了。那么问题就在于 A 和 B 了。咱们说的室外楼梯啊，如它这写了加了个有维护结构，是不是？这个就是出题出的就是有些让人模棱两可了，是吧？那么这个题的话，现在给的答案应该是选 A 啊，有顶无顶盖有维护结构的，按其水平推手面积的二分之一去计算。那么 B 有顶盖有维护结构，按其水平推手面积计算。这个问题出在哪了？他说在什么？有维护，按其水平推手面积去计算，按哪个水平推手面积啊？是按楼梯的水平推手面积。如果正常说有维护结构情况下，有顶盖有维护情况下，形成了一个封闭的楼梯间，对不对？应该按照维护结构外围去计算，对吧？按照维护结构外围去计算。那么他说按其水平推手面积计算，也没说是维护结构的水平推手面积，还是楼梯的水平面积，说的是不是有点模棱两可啊？是不是？但是这个题我跟你说怎么事呢，这个题你要参考一下的，就是咱们这个作业里面有个86题啊，咱们先找到86题啊。86题就是那年的啊，也是19年的，对吧？19年那道多选题，对吧？啊，19年的，咱们看一下这个题啊，根据建筑面积计算规范啊，不计算建筑面积的有啊，不计算建筑面积的有，结构层高 2.0 米的管道层是不是得计算建筑面积啊？是不是得计算？对吧？所以这不能选吧？是不是？然后是层高为 3.3 米的建筑物通道，只要说建筑物通道，不管它多高，它是不是都是不计的？对不对？对吧？啊，有顶盖但无维护结构的车棚，啊，车棚是不是得计算建筑面积啊？计算按顶盖水平投影面积的二分之一去计算，对吧？啊，建筑物顶部有维护结构，层高 2.0 米的水箱件，水箱件是不是得计 2.0 米的话，也应该是计算二分之一面积，对不对？这俩是不是都计算二分之一？这俩是不是都计算二分之一？对吧？啊，那么看一下 E 啊，有维护结构的专用消防楼梯，那你这个里面是不是只因为多选题，你必肯定是有两个正确的，对吧？那么A 让你选不计算的情况下，那么计算的已经是三个了，那么剩下两个
是不是只有这个了？只能选这个了。有维护结构的专用消防钢楼梯，咱们正常来说的情况下的话，那句话应该叫什么？室外专用消防钢楼梯，对不对？那么这一部分它也来个有维护结构，那有维护结构还能叫室外吗？那么通过这两个题来，通过这个题来判断，刚才咱们所说那个楼梯，就是出题老师他没有考虑维，第一，他有可能是把维护设施打成维护结构了，按维护结构考虑了啊。第二，他就根本就没考虑维护结构这个词儿，是不是？那么通过这个题来说来看的情况下的话，思思刚才那题哪去了？那么这个题的情况下的话，它是不是就这个也不考虑维护结构的问题了，对不对？就是指的是普通的室外楼梯，按其水平推整面积的二分自己去计算，对吧？是不是？但是实际上这个情况下的话，这种楼梯，我还恰恰找到了这种楼梯的实例形状，啊，这个我认为如果在实际当中情况下的话，这个也是有问题。明白吧？这个如果从卷面上的话，这题应该是选 A， 对吧？有没有问题？是吧？从卷面上的话，是不是应该选 A？ 这能不能理解？就这个维护结构按照出题老师的意思，根本就没有考虑。这一块能不能理解？就说你要做题的时候，咱们在考场做题的时候，你不仅你要光看到就是你所记的知识，有的时候你也得从卷面上去分析整个题。不理解，就是咱们刚才说那个多选题那块已经告诉你了，正常是室外专用消防钢楼梯，对不对？正常室外情况是不应该有维护结构这个词儿的，对吧？对不对？正就是说白了，这个出题老师根本就不考虑维护结构这个事儿啊，他把这个虽然写了维护结构，但实际上的答案情况下，他是忽略维护结构这个东西了，能理解吧？C 是按照依附乘去计算，不是按照自然乘去计算，明白吧？对，这题处理有问题，就是说白了，我们来看一下，我看一下这个，来看一下这个啊，这就是这个就是实际情况，这是不是没有顶盖的这个楼梯，对吧？有没有维护结构？你说这块有没有维护结构？这是不是有维护结构的室外楼梯了？按它所描述的形式，是不是这个就是这种形式了？对吧？能看到吧？这地方这楼梯是不是就有了维护结构？对吧？那么这个如果 B 描述了有维护结构、有顶盖的这种室外楼梯，实际上应该按其什么维护结构外围，按楼梯间去计算了。他说按其水平推整面积计算，是指的是按哪个？按楼梯的水平推整面积去计算，实际上也是有问题的，对吧？里头这墙不叫维护结构吗？里头这墙这一部分不叫维护结构吗？啊，里头这一段的楼梯不都叫维护结构吗？对吧？是不是？这不是维护的墙吗？这不是维护的墙吗？对呀，所以这个题是处理有问题的啊。所以这个题就是处理问题，但是已经告诉你这个解法的话，你可以参考那个多选题那个概念啊，所以你要参考多选题那个概念啊，听明白了吧？啊，多选题那个有维护结构的室外专用消防楼梯，它那个题不得不选那个有维护结构了。那么这个题的话，你也按照这个维护结构这个形式去选的，所以这题选 A 啊。我跟你讲，为什么要出现这种题？这种争议性的题，它是不注意留出来的，是编辑的是出题水平有问题还是怎么？我告诉你，不是，是故意的。这种题出来一个是什么？一个是控制通过率，第二个就是来查雷同卷的，啊，是这个意思，啊，对，就是它是一个来控制通过率，啊，一个来检查雷同卷。啊，所以49题选 A。50题，建
建筑物室外楼梯其建筑面积啊，按其水平特征计算全面积应该多少？二分之一面积，对不对？按照结构外围计算建筑面积，室外楼梯有结构外围吗？对吧？对，而且应该也是计算二分之一，出现全面积的话，肯定是错的啊。依附于自然层的水平投影面积的二分之一去计算，这个应该选 C 啊。依附于自然层结构外层面积的二分之一，这说的不准确啊，应该是依附于自然层水平投影面积的二分之一去计算，这个选 C 啊，选 C。五十一题啊，五十一题这个我就在上课那天已经跟大家讲过了，这个题是不是不用过于纠结这个题啊？这个题的话，按照计算规范，有关于无永久关于无永久的顶盖的室外顶层楼梯，其建筑面积计算正确的是啊，这个应该选择哪个？选择不计算建筑面积啊？为什么呢？它指的是哪一个啊？我们那个，它指的就这个顶盖，知道？它这个层顶层指的是自然层的顶层啊，你顶盖肯定是在自然层顶层上了，对不对？啊，那这层已经没有楼梯了，你还算它干嘛呀？对吧？啊，不计算建筑面积，因为它这个主要是它这个题出的来源于是，因为16年啊用的是13版的教材，考试那样用13版的教材，13版的教材是用的05版的规范。05版的规范，室外楼梯是按照自然层去计算的啊，最上面那一层没有顶盖了不计算建筑面积啊，有顶盖的话要计算二分之一面积，但是13版之后咱13版的那个已经改了啊，已经改了，按照依附层的，不是按照自然层的啊，所以它指的这个顶室外顶层这个是指的是自然层啊，自然层的顶层，所以这个题你可以不用做啊，大致了解一下。为什么要讲呢？就是后面问我的人太多了，没事就把这题老拿出来。我说这题你不用做了啊，就开始纠结了。那我所以我就把这边放在这里面给大家讲一下了，就完事儿啊。应该选择什么？不计算建筑面积啊，不计算建筑面积。你因为你顶层你已经进去了，你这个已经进去屋了，你顶层你需要什么楼梯啊？你还计算什么楼梯啊？对不对？你到这层已经进去。咱们说依附层，按照现在是不是这种是依附层呢？你这一块已经没有依附了，你为什么要计算楼梯呢？能理解不？是不是？你到这顶层直接就进去了，啊？因为你这上面有顶盖啊，你上面有顶盖啊，对不对？你顶盖是放在哪个位置？是不是放在这自然层，放在这自然层的顶面，对不对？参考这个顶盖的这个意思啊，我说了这个顶层的意思是来源于什么？05版的规范，05版规范是按照自然层去计算，最顶层如果有顶盖的话，需要计算建筑面积，没有顶盖不需要计算建筑面积，它是按照自然层，明白？你五层，你算五层室外楼梯的水平投影面积的二分之一。那么一三板的情况下，咱们按照是依附层，就是拍进墙里能拍进几层算几层，啊，能上到屋面的话，那不也依附了一层吗？那你要能上到屋面的话，当然要算了，对吧？他说无永久性顶盖的室外顶层，他指的是那个顶，你要确定顶盖的位置在哪了啊？所以这个题它不适用于现在的那种规范，也不是你想的那个意思，懂吧？你不要在那杠着，非得说哎，我要上到屋面顶上，你那没有用啊。它这个规范用的就不一样啊。52题，根据建筑面积计算规范，关于室外楼梯的建筑面积说法正确的是，按水平投影面积并入依附的自然层。应该水平投影面积多少？二分之一，对不对？对不对？二分之一并入依附的自然层，按其水平投影面积的二分之一并入自然层，没有依附俩字是不对的。
啊，必须得写的依附啊。如果是自然成的情况下，那不是一二三四五六了嘛，对吧？五成的话就是五个自然成了嘛，对吧？那么肯定是错了啊。按水平投影面积的二分之一并入依附的自然成，这是对的，对吧？不计算建筑面积是错的啊。53题，关于建筑面积的计算规范，某室外楼梯，建筑物自然成为五成，楼梯水平投影面积为六平，则该建筑物的该室外楼梯的建筑面积是多少？这你们选多少了？啊？是不是五层的话依附的是几层啊？是不是四层？比自然层少一层，对吧？是不是选择十二？六乘以四是不是等于二十四？然后再乘以一个二十四，再乘以一个零点五，对吧？等于十二，对吧？或者二十四除二都行。有谁直接选二十四了？啊？肯定有人直接选24了，你看赵树就是，对吧？赵树就忘成了 0.5 了。你看还有啊，你看看，就这种题，就这种形式的话，你看你都能选错了，都能做错了，是不是？你说这题，你说你进考场咋办呢？啊，你说你进考场，你说你不及格，你说这事儿屈不屈？冤不冤？有的人说我，哎，我差了一分啊，我考了59啊，怎么事儿的？我就跟你讲，你但凡考58、59，你把你的卷拿出来，我要给你找找上，至少能给你找回来10分，知不知道？所有啊，把这个题做错的啊，拿错题本上讲抄10遍。啊，不，抄5遍就行了，不用抄10遍啊。室外楼梯都是计算二分之一面积啊，除了形成封闭式的楼梯之外，楼梯间这种形式，其余一般室外楼梯都要计算二分之一啊。考几分你，我都已经在第一堂课上都已经说了，你那就说明你没听。根据建筑面积计算规范，楼梯室外建筑面积计算正确的是，啊，按其水平投影面积并入自然层，并入所依附的自然层，对不对？是不是？按其水平投影面积，而且还少了二分之一啊，按其水平投影面积二分之一并入所依附的自然层 ，B 是对的，对不对？最上层楼梯按自然层的水平投影面积的自然层水平投影面积的二分之一。最上层那个已经没有楼梯了啊，这也是老规范这种形式的，老说一个最上层这个事儿啊，按照自然层水平这也不对啊，按建筑物底层的水平投影面积的二分之一这也不对啊，所以这一题应该选 B 是最准确的啊。55题，室外楼梯建筑面积计算正确的是按其水平投影面积并入所依附的自然层，是不是少了二分之一啊，是不是少了二分之一？就你们现在做题啊，我就纳闷了，你这题做没做对？如果让你这题做对，你上面你算数那题，你能忘成个 0.5， 是不是？你也不你这下能想起来二分之一，然后上面做上面这题啊，就少成了个二分之一，奇不奇葩？是挺奇葩吧？啊，不计算建筑面积，错了，按其水平投影面积的二分之一并入所依附的自然层，这是对的。底板面的面积不对啊。不是这玩意儿，你不要看它重复了，这说明这题就是你要了解它出题的形式，每一次出题它都会怎么出，对不对？它有肯定有一样的选项，但是它也有不一样的选项，你怎么做排除法啊。56题，哎，我怎么感觉像少了一道题似的呢？题在后面了。啊，56题啊，室外楼梯建筑物室外楼梯的面积，说法正确的是啊，不是56在这儿啊。
主体结构内的阳台其建筑面积应该说主体结构内的阳台应该按照什么去计算？维护结构外围呗，对不对？应该计算二分之一面积还是全面积啊？应该计算全面积。所以你看到二分之一面积的情况下的话，应该都是错的啊，应该按照外围水平面积去计算，对不对？啊，其按结构底板水平面积计算是错啊，应该选 B。57题，带幕墙的建筑物的建筑面积计算正确的是，幕墙应该按照什么？幕墙的外边线去计算，对吧？投影立面投影面积错了，主体结构外边线是错的啊。按照幕墙，按照外墙幕墙外围外边线去计算，这是对的啊。按起装饰作用的幕墙，按照幕墙横断面的二分之一，装饰作用的幕墙怎么的？不计算面积，是不是？不计算面积啊，不计算建筑面积啊。你看带装饰作用的这种形式的话，都是不计算建筑面积的啊，所以是错的。这题选 C， 然后是58题啊，58题，有顶盖无维护结构的货棚，其建筑面积，货棚、车棚、加油站这一部分应该按照顶盖的水平投影面积的二分之一去计算，对不对？按其顶盖水平投影面积的二分之一 ，A 是对的啊，按照顶盖水平投影面积少了二分之一，住外围这错了啊，住外围这走错了啊，按照顶盖水平投影面积的二分之一去计算。59题，与建筑物与室内相通的变形缝计算正确的是，这也是去年的题啊，去年的题，计不计算是需要计算的，哎，所以 A 是错了，按自然层计算啊，然后按自然层计算，然后 C 显示不论层高，只按底层去计算，注意是底层啊，底层。就是底面积那块啊，那个是什么错的啊？然后变形缝只按二分之一去计算，应该按照什么并入到自然层里头，对吧？并入到自然层里头啊，所以选 B。60题啊，根据计算规范，内部相连、内部连通的高低块啊。高低连跨组织建筑物内的变形缝啊，建筑物内的变形缝应计算到哪里头？高低跨这一部分是应该并入哪里啊？并入到低跨面积里头，是不是？这我给大家讲过这个意思吧，是不是？啊，变形缝这一部分，这是高跨，这是低跨，是不是？你变形缝的范围是不是在这块有，对吧？在这块有，所以你要并入到低跨的，因为到高跨这上面这一部分都已经没有，你再找不着变形缝了，对吧？啊，所以你这个变形缝这个范围啊，别画错了，变形缝的范围应该并入到哪里？并入到这个低跨范围内，啊，这样就跟正好跟楼梯那个高低跨这个楼梯间，它俩正好相反，高低跨的楼梯间是并入哪里头啊？高层里头，对不对？然后变形缝这一部分是并入到什么？低层里头啊。地层里头啊，所以这一题应该选 C 啊。61题啊，对，我刚才还想找这道题来。61题今天坑了不少人吧，是吧？某住宅建筑物各层外墙，那个水平投影面积均为400平，共五层。啊，那五成应该是多少？五乘以400平是不是应该等于2000平了？对不对？啊，虽然这里面应该有个2000平了，对吧？中间设置一个350毫米的沉降缝，沉降缝它也是变形缝的一种啊，所以变形缝它分三种，是不是？啊，咱们到时候那个会学的情况下的啊，会学啊，变形缝啊，在构造里头啊。变形缝啊有三种，一种叫做伸缩缝啊，一种叫做伸缩，还有一种啊，我拿这块写看，我都熟悉熟悉这玩意儿，还有一种叫做什么沉降缝啊，这不好死，我都写不上，怎么了？
就你们说刚买的数位板，我花了600-700买回来，这玩意儿没看比我鼠标好多少。还有一个什么防震，哎呦我这什么不去啊，不用了。还有个防震风，还没真没有我鼠标用的顺溜，是不是？打字那玩意儿多慢呢！真说沉降防震所以沉降缝它也是变形缝的一种沉降缝也是那个变形缝的一种所以说这个。那么中间设置个350毫米宽的那个沉降缝，这个350毫米宽的沉降缝是不是已经在这个什么，在这个建筑物内了？这建筑物现在是多少？400平，中间有一个沉降缝，对不对？那么这个沉降缝是不是已经包含在这400平里头了？对吧？缝长10米，对不对？注意这在这个坑就在这了，室外楼梯。共两层，室外楼梯它代表着它这个室外楼梯啊，一层、两层，这不是四层不是吗？我还有一层五层室外楼梯共两层，它是不是指的就是在这设置一个室外楼梯，在这再设置一个室外楼梯？那实际上我能进入三层里头，对不对？对吧？你注意啊，室外楼梯共两层。跟你在二层处设置室外楼梯，它俩的概念是不一样的，对吧？是不是？所以你们好多人是不是最后算成了个2004啊？问题不就在这了吗？你把它当成了是在二层处设置了一个室外楼梯，所以你最后你那个。楼梯你就算了个一层的二分之一，对吧？对吧？是不是？咱说楼梯室外楼梯共两层，这是不是一层两层室外楼梯，对吧？所以你算出来之后，你看一下算出来2004没有这个答案，你就蒙圈了，对吧？那你在考场上怎么办？那么你发现你算到2004，你肯定是有问题了，你肯定是有问题了。那你们在这里都开始找，你就找一些问题在哪了呗？差四平，四平是从哪出来的？是不是就跟这个八平之间有关系啊？那你再去找找这八平到底为什么会跟这个2008差了个四平出来呗？那肯定是在楼梯问题出现问题了吧？是不是？所以你在考场上你特别这点上，我给你算了一个假设，我没给你2004的话，你再看了，你算出来一看，哎，算出2004出来，那么说明什么问题啊？你肯定算错了，是吧？你肯定算错了，那么你就开始找原因呗，对吧？沉降缝放在室内肯定是没有问题的，对不对？那你这里面有个四平，那四平的情况下肯定是在这楼梯这块出问题，是吧？然后你要是如果给你个2004的怎么办？你是觉得自己那肯定容易掉坑里头了，是吧？但是你时间够用，你答完题之后的情况下的话，你琢磨琢磨其他选他为什么要算出得2008，是不是？能不能算出来得出这个数？如果说你一看也能算出个2008，那么你就要考虑这两个问，你就得再去重新复习一下题，看有没有考虑到的地方。这是你做题的一个策略性的东西，听明白了吧？能理解不？是吧？你有2004是被你第一次你是被坑进去了，但是你考完试你有一个你一个小时就做完题了，你剩下一个小时的话，像这种计算题的情况下的话。你把其他几个数据看一看呗，看能不能算出来。这个不光说对于说咱们计量，包括你管理和计价都是一样的。
明白吧？你管理个地价，你不有数有那个有算术题吗？如果说你如果说的那个那什么，如果说那个你算完你要算完题就没有，你俩小时才能出考场，一个小时做完题了，俩小时，那你剩下你可以把这些数据这样你复核一下，看我能不能算出来其他选项的数。如果我一旦又算出个其他选项的数，你再考虑我是不是这个题目中有没考虑到的地方，对不？啊。变形缝已经在建筑物内了，你这400平外墙外围400平方，你变形缝肯定在室内了，沉降缝肯定是在室内了，是不是？那你算外围的话，这沉降缝已经包含在里头了啊。哎呀，你算，如果假设这个如果是连通的话，要你算这个外围的情况下，告诉你这个外围有400平，从这到这有400平，这是外围结构，那你这缝怎么在里头啊？你这缝怎么在里头？是不是在里头了？沉降缝必须得断开，你不断开怎么能叫沉降缝呢？是不是？你那个伸缩缝是从地面上开始室外地面上开始断开，沉降缝从基础就开始断开，防震缝是基础上面开始断开，啊，就是咱们后面学构造的，和构造那块学，啊，听明白了没有？你唯一现在就是说了，就是这个，唯一就是不明白的，这个室外楼梯为什么设置为两层，是吧？来看这个图，啊。这个是我说室外楼梯共设置两层，那是不是这是共设置两层室外楼梯，对吧？这是不是两层设置室外楼梯两层，而不是说在二层处设置室外楼梯。如果你在二层处设置一个室外楼梯情况下，那你一副层是不是就是一层？那么我说是楼梯两层的话，两层室外楼梯的情况下的话，那是不是这是不是两层室外楼梯？那么实际上我是从第三层，是不是依附的是两层？听明白这意思了吧？对呀，而不是，你要注意，不是在建筑物的二层处设置一个室外楼梯，明白吧？这两个意思是不一样的。沉降缝断开不应该计算建筑面积吧？你去把这那个那什么沉降断不断开，跟你计不计算建筑面积那不是一回事儿啊。这个问题你要不明白的话，一会儿咱们再说啊。咱们现在往下做题，这个题没有问题了，大部分的那个问题我都给你已经解决完事了啊。还有问四五层怎么办呢？你是真杠，四五层跳楼。答案是200吧。62题啊。下列可以计算建筑面积的是挑出墙外 1.5 米的悬挑雨棚啊。这里边有没有同学在研究说它是那个有柱雨棚还是无柱雨棚？已经说挑了，已经说悬挑了，你说这是有柱还是无柱啊？那肯定是无柱啊，对不对？你这样行的话啊，这是墙，然后你这么挑，你这么放出来这种的无柱的雨棚，这叫什么？悬挑构件，对不对？啊，外挑悬挑构件，你下面要是有柱的情况下，它还能叫悬挑构件吗？或外挑构件吗？对不对？如果一般说悬挑了啊，或者挑出了什么情况下，它没有特别说有柱的情况下，都是按无柱考虑啊，注意一下这个事儿啊。挑出 1.5 米的悬挑雨棚，计不计算建筑面积啊？不计啊，不计，对吧？自己还说话。然后挑出外墙 1.5 米的有盖沿廊啊，有盖沿廊，然后是层高 2.5 米的管道层，这计不计算？这是计算。那么这个有盖沿廊啊，它就挑出了，没特别说有柱或维护设施的话，这是不是有点毛病啊？所以这个你就不能选这个最正确的这个，
管道层是肯定是要计算的，对吧？层高 2.5 米肯定是需要计算建筑面积的，对吧？选 C， 层高 2.5 米的单层建筑物内分隔的房间。那么在这个东西的话，你一个啊，就像我说了，你家100平米了，然后之后我又隔出一个储物间出来，还单独计算吗？不单独计算，是不是？所以这个也不能选啊， D 也不能选，应该选 C。看着答案是不是都像有点相似啊，都像感觉有点相对啊，但是这里面你要挑个最没有问题的啊，啊，最没有问题的。他会在一些像这种错误选项设置到一个什么一些比较相似，你感觉像是没有什么问题，但是的话他会设置一个最更没有问题的选项出来啊。B 为啥呢？ B 外他说挑出外墙 1.5 米的有盖檐廊，他没有说柱或是什么柱或维护设施啊。那么你这个 ABCD 四个选项中 C 是最没有问题的，那么你这个必须得选 C， 因为你单选题嘛，要选择最合理最合适的啊。他就是指的是什么，就这么样想的，直接挑出来一个盖，在一层直接挑出来这么一个盖，他没有特别说他是有柱或者有维护设施的檐廊，那么你这个选项就不要再去考虑，因为有下面有个更合适的选项啊，下面有个更合适的选项，对吧？无柱的檐廊，无柱无维护设施的这块是不计算建筑面积啊。听明白了吧？你像这种题，你明白？像这种题，你要注意，你在考场上你要注意啊。这有一个特别特别已经明明白白一个非常准确的要计算建筑面积的，那么这几个肯定都是有问题的，啊。那你就不用老去纠结这个事儿，他故意设置下去了，啊。给你一个就是条件还不是很全的这么一个选项来干扰你。可以啊，比如说你建筑物是这样型的，你墙是这个，你的墙在这了，然后这边有个地面设施，这边有个地面设施，你这块有点像类似没有柱啊，没有柱，但是它有地面构造，那么这也算是檐廊，明白吧？这种它也算是檐廊，但是只不过它是没有柱，它没有柱，所以它就不能计算建筑面积。啊，利用物料下面形成类似像走廊的东西，听明白没了吗？63题，下列可计算建筑面积的是，啊，注意下面可以计算建筑面积的是啊，可以计算建筑面积的是，那个坡屋顶净高在 1.2 至 2.1 米之间的应该是计算多少，应该计算多少，是不是计算二分之一啊，二分之一面积，对吧？地下室保护墙所在的面积是怎么的，不计算吗？是不是不计算？建筑物出入口外挑宽度在 1.2 米以上的雨棚是不是也是不计算，是不是也是不计算，什么玩意儿，怎么就老是写不上东西。然后以建筑物不相连通的装饰性阳台也是什么不计算的，是不是不计算的，所以这应该选择什么？选 A 啊。然后64题啊，下列建筑物中应计算建筑面积的是啊，应计算坡地建筑设计利用但无维护结构的吊脚加工程。那么吊脚加工程应该按照什么去计算？按照顶板的水平投影面积去计算。层高 2.2 米及以上的计算全面积，层高 2.2 米以下的计算二分之一面积，所以这个计不计算啊？
是属于计算的，对吧？计算的。建筑物门厅内层高不足 2.2 米的回廊应该按照底板的水平投影面积去计算啊，不足 2.2 米的话应该计算二分之一面积啊，是计算啊，计算。层高不足 2.2 米的立体仓库也是按照什么有维护结构的，按照维护结构外围计算二分之一面积，是不是不足 2.2 米的啊？如果没有维护结构，有维护设施的啊，按照底板的水平投影面积去计算啊，层高 2.2 米计上计算全面积，层高 2.2 米以下的计算二分之一面积，这是不是也计？建筑物内钢筋混凝土操作平台计算吗？不计算啊，不计啊。公共建筑物内的自动扶梯，这个咱们教材上没有，但是在那个宣贯上是有啊。以前是什么？以前那个05版的时候是不计算建筑面积，现在是要求是计算建筑面积啊，所以这也是计算的啊。那么这个里头 2.2 米的这个这题里面应该选哪个 ？A、B， 然后 C 和什么 E？这个我在咱们讲义上我都已经给你放上去了，这个你就了解一下就行。万一他要除了的话，他一般情况他是不会除的啊，99%是不会除的。咱们这个放上去你就知道，你了解这个百分之一万一要除了的话啊，做准备就行啊。跟那个楼梯计算是一样的，只不过把楼梯换成电梯而已嘛，啊，都一样。根据建筑面积计算规范啊，建筑面积说法正确的是啊，建筑物的凹阳台按其水平投影面积去计算。注意啊，咱们现在的阳台计算是按照主体结构内和主体结构外去计算，凹阳台一定是主体结构内吗？不一定啊，不一定，你得看，你像如果是砖墙情况下的话，砖墙应该按照什么？外墙外边线去计算，对不对？即便它是凹阳台的情况下，那么这个阳台它也应该是属于什么主体结构外啊？主体结构外应该按照底板水平投影面积去计算，不是按其水平投影面积啊。如果是两侧是剪力墙的啊，是应该是那什么？是那个剪力墙的，就是属于主体结构内啊，按照维护结构外围去计算啊。所以这个凹凸是错的啊。然后，无顶盖的室外楼梯不计算建筑面积，这是不是也是错了啊？有无顶盖啊，室外楼梯都要计算建筑面积，对不对？这个你看是不是今年就出在，虽然是08年的题，这个选项是不是就出在了20年的那个选项上啊？建筑物顶部有维护结构的楼梯间，层高超过 2.1 米的部分计算全面积，层高应该超过多少？ 2.2 米的部分。哎，还有同学啊，去找小啥，告诉能不能把层高哪个按 2.1 米去计算，哪个是按 2.2 米去计算，给总结一下。我觉得这个还需要总结吗？我进高进高的，我下面不都给你写吗？一共就五个，是不是？破屋顶看台下，维护不垂直，有顶盖的采光角以及飘窗，对吧？就这五个是按照净高，净高就是 2.1 米，剩下全是层高 2.2 米。你说这玩意儿，你说我都给你总结出这种程度了，那你说还想要怎么样给总结啊？对吧？是不是？啊，所以这也是错的啊。无柱雨棚外挑宽度超过 2.1 米的时候，按雨棚结构板水平投影面积的二分之一去计算，这个是对的啊，这个是对的啊。65题选 D 啊， 65题选 D。66题，下列应计算建筑面积的有。第一个，应计算建筑面积，场馆下的看台空间需不需要计算建筑面积啊？是需要计算建筑面积的啊，不用。首先，它是底下是需要计算建筑面积的，然后再考虑够不够净高 1.2 米啊。首先，场馆看台下的空间是需要计算建筑面积的啊，是需要计算建筑面积的啊。所以 A 啊。
建筑物不封闭的阳台需不需要建筑面积啊？阳台是需要计算建筑面积，对吧？建筑屋内的自动人行道也是需要计算建筑面积的啊。有顶，有永久性顶盖，无维护结构加油站，按顶盖的水平通用面积二分之一去计算，对不对？选 D。装饰性幕墙计不计算？装饰性幕墙不计算啊。别说 A 不严谨，首先场馆看台下的空间是需要计算建筑面积，你先理解这个，然后你再考虑人也没说人也没说这高度，这里面都有高度吗？有高度，有高度的说法吗？没有，对不对？首先你先考虑它是先计算建筑面积了，然后才说那有 1.2 米不计算的范围，你不能上来就说我的下面的空间我就不计算建筑面积了啊。他这个场馆看台下空间，首先你要考虑他下面是需要计算建筑面积啊。建筑物的自动人行道，你没去过机场吗？图文中你没看吗？我都给你了，就是这种的，像机场情况下都有这种自动人行道啊。你能把这段扣除吗？他正常，他也是他只不过就是一个频道增加了一个传送带而已，对吧？超市一般不都是楼梯吗？一般正常情况下，咱们说我见过最多情况下是机场，有这种东西啊。A 选项可以选，首先场馆看台下的空间是要计算建筑面积的，然后才考虑哪些符合，哪些不符合，懂吧？就像一个建筑在那摆着的，你这个建筑需不一个楼房一个楼在那摆着，需不需要计算建筑面积？需要计算建筑面积吧，但是它里面的台阶是不需要建筑面积的，它里面那个它的散水是不需要建筑面积的，不需要计算建筑面积，它的那个花架子啊是不需要建筑面积的，那你能说整个这个楼就不算面积了吗？对不对？你先研究这建筑物是不是需要计算建筑面积的，完事再考虑它的哪些是不计算建筑面积的啊。67题，关于建筑面积计算说法正确的是啊，露天游泳池按照设计图尺寸外围计算啊，按设计图是外围水平通用面积计算二分之一，露天游泳池计不计算建筑面积啊？不计算啊，不计算啊，不计啊，所以这是错了。建筑屋内的储水罐平台按平台水通用面积计算，这是不是也错了？建筑屋内的储水罐平台这种是不计算建筑面积啊。室外楼梯按照楼梯水平通用面积计算全面积，应该计算多少？二分之一面积。并入所依附的自然层，是不是？二分之一面不是全面积啊。建筑物主体结构内的阳台按其结构外围水平面积去计算，这是对的。宽度超过 2.1 米的悬挑雨棚按结构板的水平通用面积计算二分之一，这是对的。人家没说跨层，知不知道？你就不要考虑跨层这事儿。他要说跨层情况下的话，他就说了跨层雨跨过两层的雨棚了。如果您没说跨城情况下来，就是按照正常雨棚去考虑啊。你上面再一个，你上面三个都已经错了，你到这块你还给我考虑跨城，行，好了，你把这个也算上，不计算了，那你是你多选题就选一个啊，啊，你多选题你就选一个呗，啊，你行，你这样行的话，人正常得二分，你得 0.5 分呗。关于建筑面积计算说法正确的是啊，建筑物顶部有维护结构的楼梯间，层高不足 2.2 米的计算二分之一面积，这是对的吧？建筑物顶部的楼梯间啊，层高不足 2.2 米的计算二分之一面积啊，这是对的。建筑物的凹阳台应计算全面积，挑阳台计算二分之一面积，这是错了，是不是？咱们现在只分主体结构内和主体结构外，跟凹凸和外挑它是没有关系的啊，没有关系的啊，就是主体结构内和主体结构外的划分啊。
建筑物加工程不足 2.1 米的计算二分之一面积，错了，不足 2.2 米的计算二分之一面积啊，不是为 2.1 米的部位按二分之一面积去计算啊，它是层高不足 2.1 米按二分之一计算，这是考规则原文啊，应该是不足 2.2 米。建筑物与棚外挑超过 1.2 米的按水平冲水面积二分之一去计算，超过应该多少？ 2.1 米，是不是？不是 1.2 米啊，所以它是什么？错了，应该是这题应该选 A 啊，这题应该选 A。69题，关于建筑面积说法正确的是，悬挑雨棚应按水平投影面积的一半去计算。那么悬挑雨棚它是不是还受个外挑宽度的限制，外挑宽度超过 2.1 米的才能计算二分之一面积。如果没有超过 2.1 米的情况下是不计算建筑面积的，不能说悬挑雨棚直接都是算一半，对吧？是不是？错了啊，建筑物以下的地下人防通道啊以外的啊，建筑物以外的地下人防通道是不计算的，这个是对的啊，不计算建筑面积，这是对的。悬挑宽度为 1.6 米的沿廊按水平投影面积去计算，这个不要选啊，都已经悬挑了，就说明没有柱的支撑，是不是？没有柱和维护设施的情况下，也没说有维护设施，那么你就不要去那什么，不要去考虑它了。而且他说按照水平投影面积去计算，应该按照什么？沿廊应该按照什么？柱或维护设施外围水平面积去计算啊，所以这个是错的。主体结构内的阳台按底板水平投影面积一半去计算，错了，主体结构内应计按其那个维护结构啊，按其维护结构应该计算全面积，是不是？主体结构外的应该按照底板水平投影面积的一半去计算，所以这个题应该选择 B 和 E 啊， B 和 E 能理解吧？70题，关于建筑面积计算表述正确的是啊，关于建筑面积计算表述正确的是，深基础吊脚加工程按维护结构外围水平面积去计算。吊脚加工程应该按照什么？顶板的水平投影面积去计算，不是维护结构外围，它已经维护结构它实际上没有，它只剩一个柱了，对不对啊？所以错了。室外楼梯应该自然成投影面积之和去计算，那室外楼梯应该按照依附层啊，依附的自然层而不是自然层啊，所以错了啊，而且计算多少，二分之一面积啊。室外调实台阶按投影面积去，台阶计不计算建筑面积啊？注意台阶是不计算的，对吧？不计算的啊。建筑物外有设有那个有维护设施的走廊啊，建筑外有维护设施走廊按照底板水平面积的一半去计算，这个是没有问题的啊。室外走廊按照底板水平投影面积的二分之一去计算，这个是没有问题的啊，所以这一题应该选 D。 71题，以下关于建筑面积的说法正确的是啊，建筑物外有维护设施的挑廊按其外围水平面积计算建筑面积，错了吧？是不是有维护设施的挑廊应按照底板的水平投影面积二分之一去计算啊，这是错了。室外楼梯按其水平投影面积计算二分之一面积并入所依附的自然层，这是对的，对吧啊。建筑物前混凝土台阶按其水平投影面积的一半去计算，台阶是什么？不计算建筑面积，所以是错了。建筑物外建筑物间有顶盖无维护结构的架空走廊按顶盖的水平投影面积的一半计算建筑面积，这个出来哪？出来顶盖应该按照什么？无维护结构，那肯定有架空走廊，肯定有维护设施，要按照底板的水平投影面积去计算啊，所以这是错了。有没有谁选 D 了？没看到顶盖这个事儿啊，这个如果要换个选项情况下的话，再换个迷惑的选项，估计有人弄不好就没看清顶盖这个事儿啊。72题，
建筑面积计算规范有永久性顶盖无维护结构按其结构顶板水平吞有面积二分之一计算的是，第一个是不是场馆看台有没有？有啊，有顶盖无维护结构的场馆看台应该按照顶板的水平吞有面积二分之一去计算，对不对？收费站是不是啊，按照顶板的水平吞有面积二分之一去计算，车棚是不是，是吧？架空走廊呢，按照底板啊，架空走廊是应该是按照底板啊，人家说题目要求的顶板，有没有谁选 D 了？这个架空走廊有没有谁选了啊？然后立体车库啊，有永久性顶盖啊，无维护结构，那么立体车库会有维护设施，那么应该按照什么底板的水平吞有面积的二分之一去计算。有啊，我这么多啊，对吧？对，还得看身高，我的妈呀，你们咋的了啊？你收费站，刚才谁跟我说收费站像屋子那种？人家题目上面上有永久性顶盖无维护结构的收费站，你考虑怎么还能像房子一样呢？这题就是你要这么样想的话，你这题根本就做不对啊。A 不明白，有永久性顶盖无维护结构的场馆看台，那是场立看台还是馆立看台？那肯定是场立看台呗。场地看台不应该按照顶板的水平吞有面积二分之一计算，有什么问题啊？没有问题啊。这答案 A、B、C。对吧？对吧？所以这个题应该选择 A、B、C 啊。看清题目，你应该按照结构顶板有永远无维护结构的啊。场馆看台不是看镜，那是场馆看台下所形成的空间，叫做要看镜高。这就题目啊，这根本这都没看题，你知不知道？题目都没读完就开始做选项了，知不知道？就这样就应该拉出去毙了，枪毙五分钟。不是你们到现在这个题都看不明白吗？这个题啊，人题目告诉你有永久性顶盖无维护结构的，按顶板水平投影面积二分之一计算的是场馆有顶盖无维护结构的场馆看台，你去看看条文是不是这么说的？按照顶板的水平投影面积二分之一去计算，有顶盖无维护结构的那个收费站架空走收费站车棚货棚，是不是按照顶板的水平投影面积二分之一去计算的？那么有顶盖无维护结构的架空走廊，是不是按照底板的水平吞有面积二分之一去计算的？你连这题都没看懂呢。其实啥啊，根据建筑面积计算规范，按照相应计算规则计算二分之一面积的是建筑物件有维护结构有顶盖的架空走廊，应该计算什么全面积吧，对不对啊？无维护结构有维护设施但无结构层的立体车库是只按一层计算，对不对？层高 2.2 米及以上计算全面积，层高 2.2 米以下计算二分之一面积，但是它这种无结构层呢，只按一层去计算啊。有维护设施顶高 5.2 米的室外走廊应该按照底板的水平投影面积二分之一去计算，这是不是计算二分之一啊？对不对？室外走廊，对吧？室外走廊是有没有层高的限制啊？我已经计算二分之一了，就不会再受层高限制了，懂不懂？啊？有结构层高在 3.1 米的门斗的情况下，层高 2.2 米及以上计算全面积，2.2 米以下计算二分之一面积，所以这个也不能选。
这次也是应该全面的。那这里边你选哪个？是不是应该选 C？对吧？休息10分钟吧，啊，9:10讲，啊，休息10分钟。